我是元大 S&P 黄金反一 ETF 的经理人潘长安。这档基金是以 NYMEX 100盎司黄金期货活络月份合约编制而成的标普高盛黄金ER日报酬反向1倍指数为我们的追踪指数行。在黄金市场，我们从几个主要的影响因素来做一个分析。首先，我们可以看到在左边的这张图，黄金在过去来讲，黄金跟美元指数是呈现一个非常稳定的一个负相关系。美元指数往上涨，黄金就是下跌；美元指数往下跌，黄金就是一个上涨。在过去几年，从2003年开始，黄金呈现一个大幅下跌，主要就是受到一个美国的一个 QE 退场的预期以及升息的预期影响。美元指数在这段时间总共上涨了30%，黄金的价格也还大跌了40%的情况。但是黄金价格的一个波段低点出现在1050，是出现在去年的12月17号，也就是美国升息的第一天。在此之后，黄金就开始呈现一个逐渐往上攻的情况，因为美国的第二次升息迟迟一直没有实现。那在这种升息越推越迟的情况下，美元指数呈现一个波段区间整理，那黄金价格也出现一个支撑。在目前来讲的话，今年12月应该是最有可能的第二次升息，但是在下一次升息可能是1季、2季甚至3季之后，所以这种情况下来讲，黄金的价格就呈现有一个支撑往上一个动力。但是从另外方面来看，在过去黄金的大多的行情都是出现在通膨率是相对高档的一个情况，也就是黄金的通膨避险功能。以现在来讲的话，通膨率虽然是有一点点小幅度往上涨的情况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全球主要国家，包括美国、欧洲、中国，他们的生产者物价指数的年增率目前都还在负增长阶段，因此生产者物价很难快速去带动消费者物价上扬，通膨率会是呈现一个缓慢上升的一个格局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看到，不管是美元利率还是通膨率，都是呈现一个这种震荡格局底下。我们可以预期，黄金未来1到2季的时间，应该也是会呈现一个区间整理的一个格局。虽然黄金的中期价格可能是呈现一个区间整理，但是我们会认为，在这区间之内可能会有比较大幅度一个震荡情况。以6月24号英国脱欧公投当天来看，黄金高低价差足足有达到100美元以上。而在未来，包括11月8号的美国总统大选，会不会发生川普效应，或者是像是欧洲银行来讲，德意志银行会不会有资金缺口的一个危机，或者是正在发生人民币贬值，会不会一发不可收拾？在未来来讲，这种各种风险因素发生的几率会是比相对过去还要更频繁。所有风险发生的时候，金价都会在短时间之内出现一个暴涨。那在风险平息之后，黄金价也会快速回到原本的合理价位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你要去做一个黄金来做一个避险工具的时候，你必须要在风险发生之前，也就是在没有风险发生的时候，你就要先去建立好你的黄金多头部位。我们统计了过去30年黄金年度价格表现，我们可以看到年度涨幅最高发生在2007年的31%，而今年以来到7月8号为止，涨幅已经高达28.7%，其实已经相当接近过去30年的年度最高涨幅的情况。这个情况下，其实我们并不是要说黄金就会出现多头结束转入空头的一个情况，因为2007年来讲，它虽然涨了31%，其后还是连续上涨了一个5年的时间。如果不要忘记，07年涨了31%之后，在雷曼风暴发生之前，黄金有出现了一波超过10%的一个回档。所以不管您是从银行买进了黄金存折，在1楼买进了实体黄金，甚或是持有黄金相关的一个基金，在这种可能面临涨多回档的一个风险情况下，黄金反向 ETF 可能是唯一一个让您可以持盈保泰、可以防守的一个工具。以上是对黄金市场的一个简单分析。无论您是从1楼买进的实体黄金，从银行通路买进了黄金存折，甚或是持有黄金相关基金，在这种可能面临涨多回档的风险下，元大 S&P 黄金反一 ETF 可能是唯一一个可以让您持盈保泰的一个防守工具。申购促洽各大销售通路或拨0800-009-968。投资一定有风险，基金投资有赚有赔，申购前应详阅公开说明书。